我曾经不断地在心里默默祈祷着，只要能够让我们回到从前，抹去那些误会、争吵、欺骗、不堪。我在草稿箱里存满了要对刘婷说的话，可是到头来却一句也没告诉她。只要你一个熟悉的笑脸，我愿意抛弃我所有的一切。有的时候我也想知道，怎么就变成了现在这个样子。时间教会了我们成长，却也让我们开始变得害怕付出，害怕受伤。时光不曾让你老去，却让我在不知不觉中丢了你。看着你，听着你，却不能再触碰你。渐行渐远的你，在我心底挥之不去。说走就走的旅行可能还在，可是说爱就爱的冲动却再也没了。只想奋不顾身地奔向你，抱紧